真正的快乐是对生活乐观、工作愉快、事业勤奋。人生中遇到的问题跟困难，只要愿意抱持正面积极的态度面对，相信一切都可以迎刃而解的。很有事业心的桂珍，在了解普众制度、决心经营后，亲手打破店里的展示橱窗，结束经营14年的女鞋自创品牌。那因为我自己本人有一些传统事业的经验，所以我进来之后，我发现很多的人都是我学习的对象。所以我看到不同行业的人都能够在这边成功，其实深深吸引着我。我发现这个是一个持续性的收入。懂得制度之后，我是把鞋店结束掉，全职普众。隔行如隔山，习惯单打独斗的桂珍，经营之初也不太适应。看似都是面对人的事业，却有太多不同，也必须做出调整。我觉得普众其实就是要很愿意跟别人合作耶。我觉得要把自己的心打开，愿意看见别人的优点，然后发挥自己的优点。因为它是做组织通路，它是人的事业，它不是卖东西，所以懂得合作这件事情是最重要的。虽然专业方面呢，我是医护人员，但是我发现他比我更认真，因为有一些专有名词或者是一些疾病的探讨，反而他更认真的去 Google 会去找资料，所以这一点真的就是让我值得学习。我觉得普众非常棒，就是你在带伙伴的过程当中，你就学习成长很多。我们是跟伙伴是教学相长，他们给我的回馈，我就知道我需要调整自己，我必须要懂别人。他本身就是一个冷静的人，但是我现在发现他在处理事情又更的变圆融，在说话的方式用字遣词的方法是会让人家更舒服。普众是善的循环，更是助人的事业。冲品过程纵使辛苦，却有收获满满。他要将自己学到的无私分享，复制给伙伴，成为能给出能量的光。勇敢、勤奋。我这一次冲聘蓝钻，我就一直提醒自己要勇敢。遇到很多的事情，必须要积极正面正向。因为如果你不走过这一段，你如何有经验值去带领伙伴成功？他是非常温暖的人。当你自己有提出一些疑问的时候，他是会奋不顾身，一直帮你解决你眼前所遇到的难题。我觉得是我的小太阳。Hero， Hito， 味噌煮吃火最棒。